我台湾的马代牧师，马代牧师1944年3月21日出世在加拿大，1870年在普林斯顿神学院毕业，1871年10月19日，伊辞别父母亲人，12月底到台湾。在台湾的时间，前后共30年。在1901年6月初二，民主运动享年57岁。伊的一生听主，持守主耶稣基督的教示，恁爱去普天下传福音给万民听，这正做伊终身侍奉的目标。上帝极大的恩典，将这么优秀的宣教士赏赐给台湾。伊将福音的真理传遍召唤台湾全地，也将西方医疗引进到台湾，到达还搁伫台湾，造福全民。伊的一生爱台湾，认同台湾，带台湾的女子为妻。生一个后生，两个查某仔，并且将伊两个查某仔嫁给台湾人。伊认定伊家己是台湾人，伊的心伫台湾，血汗流伫台湾，饮食流伫台湾。伊对台湾有无限的爱。伫伊临终的时，交代伊厝内面的人，毋通甲伊带伫淡水的外桥荒地。虽然伊生做加拿大的人，但是伊死为台湾人。伫伊的墓牌面顶刻着：圣山怎样包围耶路撒冷，耶和华就要安尼包围伊的百姓，对答到耶和华。伫这个感恩庆祝的礼拜，阮感谢上帝的恩典，同时也感恩少年马代牧师对台湾的疼。下面这首最后的歌曲是马代牧师疼台湾的心境。我全心所疼惜的台湾人，我的青春拢总献给你。我全心所疼惜的台湾人，我一生的欢喜拢伫遮。我伫云雾中看见山岭，对云中瞭望观望全地。波浪大海中遥远的对岸，我依然伫遮眺望无煞。我心未通挂念台湾啊，我的人生拢总献给你。我心未通挂念台湾啊，我一世人快乐拢伫遮。毋忘我人生的煞尾站，伫大雁拍岸的响声中，伫顶人摇动阴影的内面，找着我一生最后徛家。下面咱请献花队为咱来献一首诗。Thank you.
Thank you.